炒菜好吃的底层逻辑，从来都不是死记调料和配比，要好吃就在调料上做减法，要好看就在步骤上做加法。今天就把我15年的厨师经验分享给大家。其实牛肉是最难炒的肉类了，炒不好的话，锅里面是水汪汪的。记住，买回来之后啊，整块的给它洗一洗，切完以后千万不要洗了，它一旦吸收了水分之后啊，怎么炒都不会嫩了。炒牛肉无非就3点，一个刀工，一个腌制，还有一个是火候。洗完之后，这水分一定要给它吸干，不然的话，在腌制的时候啊，就吃不进水。今天我用的是后腿肉，比里脊呢更有口感，而且不容易散。还有人不知道牛肉应该怎么切，今天你要是再学不会，我上门来给你做。你看这个牛肉呢，它的纹理是这样长的，我们只要逆着纹路把它切断就可以了，切得越薄越好。你家里如果有冰箱的话呢，放在冰箱里面冻一冻，会更加的好切。腌制牛肉呢也是很关键的，我们准备一点葱姜汁啊，这个比黄酒的效果要好多了。我们先来上一点盐，再来上一点生抽酱油，味精、白糖来上一奶奶，葱姜汁来上一奶奶。接下来使劲的给它搅拌均匀，手上要有力度，要给它抓到起胶为止。腌好的牛肉口感更好，等一会儿在炒的时候，你不用一边调味一边炒，导致于牛肉变老。抓了个2-3分钟啊，你看黏糊糊的。如果说你的牛肉片洗过了，就达不到这种效果了。最后再来一点点的淀粉，少一点就可以了，给它和弄均匀。多的话呢，口感也不好了。最后啊，再来一点爱老虎油，给它抓拌均匀就可以了。很多人说我做菜太麻烦，其实我是真的想把你们教会，在家也能做出好味道。不想你们菜买回来以后啊，做出来不好吃而浪费了食材。一道好菜啊，就是要合理的搭配食材，做出食材本身的味道。香菜杆和叶子啊，一定要分开放，等一会儿要分开下锅的。炒牛肉嘛，一定要热锅凉油，锅够烫才会不粘锅，而且更容易出锅气。锅里面来一点菜籽油。找老公嘛，一定要找像我这样会做菜的，日子才能过得旺旺的。锅里全程最大的火，把我们的姜蒜爆香，辣椒一起下去，全程最大的火去爆炒。这个菜呢，姜蒜一定要多一点，辣椒呢，你不喜欢吃的可以不放。香味出来之后，把牛肉下锅，家里面的火有多大你就开多大，油一定要多放一点，开大火去炒啊，这香味才出得来，牛肉才不会出汤水。牛肉是腌制过的，牛肉炒好以后呢，来一点生抽酱油就可以了。香菜杆直接下锅，香菜叶子垫盘底，最后给它翻几个身就可以了。炒牛肉嘛，就是要动作要快，姿势要帅。哇，找一个像我这样的老公啊，还去什么饭店啊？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啊！来，姐妹们先吃，像我这样做一做啊，老下饭了。